大家好，那么今天我们现身说法来讲讲这个小提琴对于演奏风格的影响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小朋友啊，或者一个演奏家，你拿到一把什么样的琴，这个琴会影响到你的演奏风格。以前做了好多视频啊，就讲的这个声音问题，讲讲各个方面。其实真的一个琴啊，它不是好不好的问题，而是适合不适合的问题。啊，一般的老师说，我要这个小的琴是要洪亮，要声音大，要怎么样啊？它是追求舞台效果，但是它并不一定适合所有的人。我今天呢就拿两把琴，这两把琴呢都是我跟我的学生做的啊，是阿玛蒂的琴型。其中手里拿的这一把呢，是其中我认为最好的一把之一，这是专门留给我的，在这个拉斯维加斯的一位老兄的，看了这里看了两三年了，都不给人看，因为看就怕别人买去，因为这个琴实在太好了啊，所以这个琴以后呢，我会带到这个拉斯维加斯去啊。这个作为我在拉斯维加斯的用琴，这个琴呢，就是你一拉起它来，它就是非常的健康啊，它就是我年轻的时候的那种感觉，而且它只适合拉古典音乐，只适合拉这个健康的这些节奏曲，它不适合拉那些油腔滑调的那些爵士乐啊，那些流行音乐不适合，一拉那个味道就不对了啊。我们现在给你表演一下这个琴是什么样的声音啊，看看它这个性格啊。绝对有力量吧，协奏曲，拿适合拿这种这个需要这个很暴力的，像帕卡尼的这些东西啊。那他就适合拿这些东西，他一拉爵士乐，拿那些东西啊，他就拿不出味道来，你看。特别有感觉啊！但是我换一把琴啊，同样的也是我跟学生做的，同样的一把琴，同样的价格啊，你听听啊，是这样声音啊。
就是月老。他是来找月老，就是就不对了，好吧？这个他拉古典乐拉不来的，他就拉不来，他拉上拉上拉就拉成爵士乐了。这种东西呢，好过瘾，好过瘾的哈。就是，哎呀，过瘾的不得了 ，OK。很长时间不拉了，不熟了，但是拉起来就是觉得好，
好过瘾，就是拉的不想停了。那这个就不行，这个拉不了，这个味道啊。只能够正正规规的来 ，OK。他正来这些东西，啊，规规矩矩的啊，他这个琴就是非常非常好。对学生来说，他就要用这种琴，规规矩矩变成一个好好的好孩子。他根正苗红，他游不起来。但是你要去玩的话，那真的，你现在到了我这个年龄。想玩一玩了，不想那么一本正经的，想要拿来歌曲了，对吧？那就一定要这样的琴啊，他就拿这种小歌曲，就味道十足啊，就味道十足真的。啊，你就是自己在家里玩玩吧。就是凭感觉随便嘛，把它古典音乐拿成爵士乐了，就是。怎么说呢？
一个老女人啊，她的魅力不在于她的漂亮、健康、有力气，而在于她内在的那种闷骚 ，OK， 那种内在的那种魅力啊，那种成熟，那种不可言叙，就是语言不能表达。就是买琴的话，90%的会买这把健康琴，会买这把我留给我老兄的琴。因为这把琴确实是健康，确实是有力，确实是年轻漂亮啊，一般人都会选这个琴，而且对一般的学生我也会推荐这个琴。但是只有到了我这年龄的人才会欣赏，才会知道那种琴的味道在哪里，它能内在的那种魔力，那种消粉的东西在哪里。一般的你像这个琴拿出来就是干巴巴的，我就想赶快把它拿完的。那个琴一拉，我就想越拉越多，不想停，拉的就是。这个也是非常诚实的说，如果一般的说啊，参加国际比赛也好，一般的老师要评价都是这把琴好，这把琴肯定是比那把琴好很多。但是如果我是去参加个人派对，我去参加朋友们玩，今天晚上谁结婚谁过生日啊，要我拉个琴，我一定是带那把琴 OK， 只有那把琴我就玩得起来。这个琴我一拉就变成规规矩矩，就要穿西装了 OK， 那个琴一拉可以随随便便穿个便服啊。今天呢，就是说这两把琴的风格，我希望大家能够很清楚地听到它的区别啊。这样的话呢，就是说对于我们将来的话选琴的话会有帮助啊，就了解这个琴啊，它真的会改变人的演奏风格。所以给小孩子选琴的时候，一定要选对小孩子可以发展的，对他将来啊这个事业可以有发展的琴，而不是选一个啊，其他的就不讲了吧。OK， 到此结束啊。Okay, all over. Goodbye.